最近工作好难找，不然我先来做粗工存一点钱好了。年轻人，我们刚好缺工地粗工，以日薪计算，一天1800，做一天赚一天。其实工地存钱很快。哇塞，一天1800，那我还不做爆？建筑工。呼，肩膀跟腰好酸，好想休息。爆肝热流汗的速度怎么比我喝水还快？菜鸟，喝水没用啦，我们都喝阿比解渴，要不要来一瓶？哇靠，这位前辈才刚上工就已经喝醉了，这是正常的吗？少年仔，喝了才是我们的兄弟，而且加了椰奶更好喝，保证你爱上。好像变得有精神了。天气好热，地板又硬，根本没办法睡。年轻人，你好像很累，下午来帮忙绑钢筋吧。一袋，好烫，差点忘了他晒了一个早上的太阳。这是你今天的工资，1800扣掉中介费500后，剩1300。哭啊，又晒又辛苦，才拿1300。